暖暖十门溪，咱来故事看万地。即摆的囡仔放学了后，拢是规定早去安亲班补习，无得写功课。无像较早的囡仔放学了后，会当去放风吹，嘛会当耍美术吹，加真自由，嘛加足趣味。节目上来去，咱继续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宏杰老师来跟咱分享伊细汉的时阵放学了后的出头。世界科技行进步，台湾文史学环科。即摆囡仔放学了后，大多数拢是去安亲班、去补习班补习，那古早的囡仔生活都无共款啦。古早的囡仔学校放学了后，除了讲固定有一寡宿题，有一寡功课，等下爱写以外，剩的时间较济。剩的时间较济呢，伫庄脚的这囡仔一般的，就拢爱帮忙，爱去田里斗做工课，还是厝里斗做工课。工课以外，才会容易耍。所以古早的囡仔虽然讲爱做工课，但是嘛有耍的时间，真正较好命啦。无像即摆囡仔时间白条条、白暗暗，拢无自由的节目，无自由的佚佗的出头。我细汉的时阵呢，放学了后，除了讲升家功课做写好以外呢，就爱去田里斗做工课。田里园里无工课的时，嘛有其他的代志固定上无菜园嘛有工课。我对初中开始，我阿叔就甲我讲，你即马大汉读初中就是大人爱斗做工课。我即马菜园遐、菜谷遐都互你管啦。迄个时阵，我一方面真欢喜，我做大人开始派大人工互我做一方面呢，嘛有咱真忝，因为固定转来都是爱去顺菜谷我阿叔就会甲我教要安怎顺菜谷菜谷内底该爱焖的菜爱焖转来焖转来好煮，好灶骹煮饭的人煮该做的工课爱用家己的目睭看该压水爱压水该拍粽爱拍粽该掠糖爱掠糖安尼讲起来嘛真心实啦。但是真重要就是讲菜谷的菜较早是无咧落肥料的拢是下粪下粪就是你厝爱熬粪饲猪熬粪用草来熬粪另外一方面上重要就是扣水肥扣水肥就是讲差不多2工都爱甲厝里的用尿桶扣起来这个尿水担去菜园遐泡水落去压菜，因为尿的咸分较咸所以拢差不多2箍仔尿爱泡1桶水，这尿水才落去压菜，安尼菜才袂咸死去，叶才袂臭火打去。暖暖十门溪，咱的故事看万地。为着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咱特别伫旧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踊跃来投稿。咱今仔日要来分享的这篇作品，是来自基隆市的黄静辉小姐所写的《阿公的正心互灵》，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
三合院的基地。阿公，食饭啊哦！阿公生4个后生，阮阿爸是大汉囝，所以兄弟仔虽然食了后，我逐个月第1个礼拜暗时拢爱赶饭来互阿公食，先煞甲伊开讲，听伊讲故。阿公住伫正生互能的旧厝仔内，我对后壁问来。阿公伫大厅后壁饲一大阵的鸡仔、鸭仔，因过伫互林边仔，阁有饲几只猪仔。毋过伤臭，即马都无饲啊。我哪行哪叫阿公，毋是因为我有孝，人我本地就足有孝的，迄是因为阿公饲一只足歹的狗，伊逐摆看到我，就若像要甲我疼食落腹安尼，对我一直吠。实在有够可恶！我恶人无胆，只好先大细声喊休，紧甲伫店里洗骹手，准备要食暗顿的阿公叫出来教示伊。阿叔虽然结婚了后，拢伫祖厝边起楼仔厝，阿公的高孙仔嘛一个一个发出来。孙仔大汉又搁伫外一缘起厝、结婚、生囝。阿公的干仔孙10支镜头啊，窜出来拢无够算。我结婚迄一年，阿公拄好过80岁生日，即公姑婆。阿叔、阿姑，大家拢来甲阿公做生日。迄一暝，大家出钱办桌，伫阿公正生互灵的亭里，亲戚朋友10外桌、100外人，欢欢喜喜祝福阿公，无紧无忌食100字，欢乐闹热的气氛，比我结婚更较闹热几落倍。阿公的正身互灵，陪伴阿公行过一世人的酸甜苦涩。阿公的正身互灵，嘛充满家族代代同甘共苦的温暖的记忆。你看咧，真冷霜，水牛食草顺残花，乌树牛仔来做伴，脚车顶徛咧看关山，美丽岛，美丽的咱台湾。你看咧，雨丝香，暗顿食白烟闪闪，五树山孤红的hen，金石脚月娘出遐顶，美丽岛，美丽
台